慢点。快去吃蛋了。挺胸，说快点。抬头，抠脚尖，压脚掌。抬头，快一点。换衣服去。是。勾脚尖。明天就要上台了，但是练功不能停。老话讲，台上一分钟，台下十年功。声音是跨越肤色、超越血脉的沟通。时光流转，京剧作为中国传统艺术，传播的介质在变化，但传唱的声音永远鲜活，不分肤色、种族，是胸怀。戏服与唱词传承着五千年的精神血脉，体味传统文化，学习中国精神，让世界听到中国的声音，让中国完善世界的多彩。传民族艺术，唱中国文化。